越来越多朋友会因为打呼来耳鼻喉科门诊求诊。在耳鼻喉科门诊最常被遇到的几个问题，第一个，她会带着她老公来说：“医生，我老公整个晚上都一直在打呼，害我都没有办法好好睡。可是你要不要检查一下，看看有没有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可是常常这个时候，她老公会说：“我明明就睡得很好，你不觉得我的声音那么大声，代表非常熟睡？可事实上，打呼的声音越大声，难道就代表说你睡眠品质越好吗？事实上并不是哦。打呼呢，代表说你整个呼吸的一个频脉它已经受到影响，所以它不见得会造成睡眠呼吸中止。但是你鼾声如果大作，甚至会时不时的变频、高音频交错改变的话，这个时候你真的要担心，你可能会有真正的睡眠呼吸中止这样的一个问题。往往这类朋友，他其实他的睡眠并没有办法达到真正的深层睡眠，他只是他很累，但是永远都睡不饱，但是他却觉得他睡得很好，所以打呼大声不代表你睡得非常好哦。那另外一个常被遇到的问题就是，医生，我睡得很好啊，我怎么可能会有睡眠呼吸中止这样的问题呢？像之前就有朋友，他是因为家人把他带过来，他说：“医生，我老公他整个晚上一直都醒过来。”可是我早上问他说：“你怎么都睡不好？晚上一直翻来覆去的。”可是他都跟我说：“没有啊，我睡得很好啊，我没有这个睡眠的障碍啊。”结果我们一安排了睡眠的检查之后，发现其实他的睡眠的一个中止的指数高达了60-70以上。这就是我们常听到的一个缺氧在。当你大脑在一个缺氧的情况下，你整个人的深层睡眠会受到影响。但是你的人呢，却浑然不知觉，说你是缺氧的一个状况。一般这类的朋友，他在心脏功能上面、肺部功能上面多多少少都会有一些障碍。那因为他平常的心肺功能就不是那么理想，所以他的交感神经会相对的活化。所以这类朋友他在缺氧的情况下，大脑对于这交感神经的活化之后，这样的一个带来的一个反应，他比较没有办法去回馈出来，所以他会不知道说他已经缺氧了。所以你睡得好，不代表说你就一定没有睡眠呼吸中止哦，其实你只是误会了。另外一个问题，瘦的人呢就不用担心他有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吗？其实蛮多瘦的朋友他也会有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哦，因为我们睡眠呼吸中止的状况跟我们解剖的构造跟我们的中枢都会有关联性。譬如说像鼻塞、鼻中隔弯曲、扁桃腺肥厚、舌根肥大、下巴内缩，这些都有可能表现在任何人身上，所以不是只有丰腴的朋友才会有睡眠呼吸中止。之前就曾经遇过一个案例，主要是他是由睡眠医学中心转介过来的。主要呢，这是一个女生，她只有30岁，那她晚上睡觉的时候，常常会有打呼的状况。可是因为她老公也已经习惯这样的状况，因为毕竟就是老婆声音大声，他也不好意思去反馈说你怎么那么吵，害我没办法睡。直到他发现事情越来越严重，为什么？因为他发现他老婆有些时候晚上会突然间醒过来，把他叫醒。然后会一起去做一些，像他可能会叫起来，老公你起床，然后就一起约他去看电视，叫他起床，一起去吃东西。但是隔天睡醒之后，再问他，你昨天怎么肚子那么饿？你不是睡前才刚吃过宵夜了，为什么还要再吃点东西？结果后来才发现，其实他老婆都已经忘光光了。我想各位朋友可能不知道，睡眠呼吸中止也会增加梦游这件事吧？这个案例非常有趣哦。他这个后来检测之后发现，这个女性的朋友，她的睡眠呼吸中止的指数每个晚上每个小时高达65次以上。那她看起来非常瘦小，我一开始有看到，我会觉得非常狐疑，你怎么可能会有中止的状况？后来她嘴巴一打开，我就发现，哇，原来是如此。她嘴巴里面，她的2颗扁桃腺非常之大。血红垂软腭也非常长，他一边讲话的时候，就会一边时常不得不这样稍微换气一下，因为他嘴巴里面的阻塞物非常大。后来经过讨论之后，协助把他的扁桃腺把它移除。那另外他本身也有鼻中隔弯曲的部分，我们也协助安排另外一个2阶段式的手术。经过治疗之后，他这样睡眠呼吸指数从65也把它改善到5%以下，恢复正常态。所以您说睡眠呼吸中止这件事情可不可怕，有不有趣？